要是我，我会怎么样的？哦，你要放，我不会把我们的胸部，不好意思哈，这样往旁边。啊，那这样不就变副乳了？不会，不会，这里这样才漂亮。有没有？但是你要往上哦，你要往上，那就比较有个性，而且很时尚哎，很时尚。但这样就变成压胸往旁边，他会觉得会好，对啊，就变这样了。那你会觉得说这不是副乳，懂不是？这不是懂奶的就知道懂奶，不是上胸的。好，如果你是小胸的人，假设我们现在模拟小胸，你把它全部往两边，小胸全部没了。我们现在模拟小胸哈，你如果是小胸部的。假设他现在，你就这边这边吊一针，这里，不要让那个洞这么开，所以小胸部这里缝一针，让它集中，弄一个别针。对啊，但因为正常女生的逻辑，这样就变外扩嘛，就是对。哪有哪有，不会不会，没有，不要理别人，做你自己。啊，做我自己嘛，那我把它拨回来了。